大家好，我是兰兰。北京连续下了6天的雨，白天下完晚上下，晚上下了夜里下，今天终于放晴了。这2天都没出门，我现在出门买菜去。明天周六，后天我闺女就走了，我就可以出去玩喽，解放喽。这2天在家捂的呀，哇、哦、都胖了，好像也捂白了。每天就是做饭，今天要做6个人的饭。我现在去买肉去，小伙子们要吃红烧肉，闺女想吃素的，她不是病了吗？每回吧，老大跟老二一闹矛盾，我一调解就把我给删除了。这回呢，老二和她男朋友闹矛盾，我一调解，人家俩人没事好了，又把我搁进去了。哎，没辙了，每天做饭我都不知道该做点什么，买什么呀？北方就这几种菜。我想想，一个菜，俩菜，仨菜，四个，还有鲫鱼汤，四菜一汤，炖一个肉。哦，对，还要买大白菜，晚上吃白菜、粉条、豆腐，再买块豆腐。行了，买了一块小排，112。买完了，排队。拎了一袋才找到一辆青桔。好了，我从超市回来了，茄子、辣椒下饭的。哎呀，我感觉好像什么都涨价了，排骨、小排，这点东西花了150。过节这几天吧，天天在家做饭，真有点烦了，想带他们出去吃去。可是呢，俩孩子刚好，外面的油大又辣，算了，还是我自己做吧。而且自己做啊，还就是经济实惠，说贵涨价。这一大堆一大桌子哈，150块钱，你到外面吃一顿现在就得400-500。北京现在外面吃饭挺贵的，昨天老大跟男朋友出去买了点面包啊什么的，就花了得50-60块钱，就那么几小口，那孩子买的都是高级的。行了，给人家做饭吧，什么也别说了。哦，炖排骨。好了，这个肉洗完了，裹舒鸡，把它冲冲，然后把这肉呢再冲冲。你看这肉多脏啊，它那水都浑的，哎呦，这脏哦。这裹舒鸡洗完了吧，这个肉做出来都好吃，特别嫩。这个在我厨房里有啊。好，过水焯凉水，搁上葱姜料酒，开火以后啊，煮5分钟。捞出洗干净。这边是2米粥，我问中医大夫了啊，这个特别容易消化吸收，尤其老人孩子喝这个特别好啊。大米和江米，知道吧？然后这里面搁的是铁棍山药，还有南瓜。孩子们脾胃不太好嘛，感冒是吧？然后给它调一调。这个吧，就是水煮开以后5分钟哈，然后就拿热水给它洗干净，多洗几遍。排骨不用放油啊，干煸。然后放这些葱姜蒜、大料、香叶、八角搁进去，然后呢搁生抽，再搁点酱油、老抽，然后呢再搁蚝油。好，再搁两块豆腐，炖猪肉搁腐乳特别好吃。好，一定要放开水40分钟，没过这排骨，大火转中火40分钟，然后搁在砂锅里炖。行了，菜花、西红柿、辣椒、鸡蛋、烧茄子，还有排骨，还有一个鲫鱼汤。好，准备炒菜。天凉了以后可以做用砂锅煲汤了，哈哈。排骨，这是广东的茄子，说是辣椒炒鸡蛋，鲫鱼汤，还有菜花炒西红柿，还有米饭。好了，今日午餐开饭。